第九条件条件是有一个 A 点在 S 轴上面 ，B 点是在 Y 轴上面。好 ，AB 的长度等于10，这是固定的。C 点呢是在 AB 的线段上面，而且 AC 比较 CB 的线段的比是3:2。它只告诉你 A 点在 S 轴上面 ，B 点在 Y 轴上面，它是在变动的，它并没有固定在那边。所以在变动过程里面，那个 C 点会跟着变动，但是永远维持的 AC 比 CB 的长度是3:2的一个比值。那请问你满足这样条件的一个 C 点所形成的图形是哪一种？然后它方程式要怎么去写？好，一样，这次轨迹方程式的话，我们在讨论的时候一样，想办法把图形画出来。这是 A 坐标，这是 A 轴，这是 Y 轴。我们去假设 A 点在 S 轴上面，那我就假设成 A 的坐标好了。B 点在 Y 轴上面，我就假设成0B。那我的 C 点不知道，那 C 点我就假设成 SY。好，然后就把 A 点、B 点把它标注上去。好 ，A 点在 S 轴上面，那我标在这里好了，这是 A 点的坐标。B 点在这里，啊，假设 B 点我把它标在这个地方。AB 我把它连接起来，这是一个线段，所以这是其中的怎样一条，对不对？好，请问我用绳子来拉好了哈。这条线呢，这条线呢是指 AB 的长度，那这个长度固定是多少？10。假设这个长度就是10，请问你，我如果 A 往内缩的时候 ，B 要怎么办？往上，这个绳子才会固定等于多少？10。那这时候如果是3:2的话，大概这是3，这是2，那我的那个 C 点会落在这个地方。可是如果是刚刚这个条件的话呢，3:2，所以分5个等份 ，AC 3，BC， 所以会在落在这个地方 ，BC 会比较短。所以当我这样子移动的时候呢，我的 C 点会跑到这个地方来，所以我的 C 点会在这个地方移动。当然不可能是这样子，有没有可能跑到这边来？有嘛哈，对不对？有没有可能跑到这边来？这个值如果固定的话 ，B 点在 Y 轴负的地方 ，A 点在 Y 轴A 轴正的地方，有没有可能？有，所以其实它是这样子移动，这样子移动过来，或者是怎样，可以这样子移动下来。所以这个移动的方式实际上是这个样子，可以这样子移动。那这个长度是怎样固定的？然后我现在只画其中一条而已，这样了解意思吧？好，那如果只画其中一条的话，我的 C 点 AC 比 CB 是3:2，所以大概把 C 点取在这个地方，这一段以上这一段是3:3:2。好，那 A 点的坐标是 A0，B 点坐标是0B， 所以我们根据有两个条件 ，AB 等于10，还有一个比值。注意到哈，我们会用到分点公式，还有距离的一个公式。因为 AB 的长度等于多少？10。那 AB 的距离怎么办？两点距离公式 ，S 坐标相减平方加 Y 坐标相减平方，所以 A 减0的平方那就是 A 平方，加上0减 B 负 B 的平方还是怎样 ？B 平方。我要怎样开？根号，这是两点的距离公式，等于多少？10。那我把两边平方，我就会得到 A 平方加上 B 平方等于多少？100。好，把这当做第一个式子，我找到一个关系式了。那第二个的话呢 ，C 点 S 坐标怎么写？我利用分点公式，分母是2加3等于多少？5，然后交叉相乘，所以3，我现在找 S 坐标，所以3乘以 B 点的 S 坐标0，2乘以 A 点的 S 坐标2A， 所以 S 等于2/A。同理，你的 Y 会等于几 B？3/3B。这是第二个。那这里面我有 A 有 B 有 S 有 Y， 那我只有第一个式子 A 平方加 B 平方等于多少？100。那这时候你怎么把它们的轨迹方程式写出来？我要找的是哪一个点的轨迹方式 ？A 点、B 点还是 C 点 ？C 点。所以我要想办法把我的方程式找出来之后，只有剩下 C 的这个未知数，谁呢？只剩下 S 跟 Y。所以在这边这两个式子，我可以把 A 整理成2/2A 移项过去，变成2/5 S， 然后你的 B 会等于3/5个 Y， 把它移项过去的。那我做这样的目的在哪里？我把它带入哪里？带入第4，所以 A 平方2/5的 S 的平方，加上 B 平方3/5Y 的平方等于多少？100。所以这一得到多少？4/25 S 平方加上9/25Y 的平方等于多少？100。
好，到这里的时候，有没有看出来它应该是怎么样的方程式？看不太出来，对不对？我们学过抛物线，它是不是抛物线？有2个平方，所以绝对不是抛物线。是不是圆方式？圆方式的话 ，sy 平方的系数要相等，一不一样？不一样，所以不是圆方式。那双曲线我们还没有学到嘛？所以我们在猜它应该是一个椭圆的方式。那既然是椭圆方式的话，标准式的写法应该是 s 平方除以 a 平方加 y 平方除以 b 平方等于多少？1。那我们就两边同时除以100，这一除100的结果，25除以100的话，它等于多少？4，4 16，所以就变成 s 平方除以16加上49，36分之 y 平方等于1。所以很明显，这个图形是哪个图形？这是一个椭圆的方程式。好，所以它的图形是一个椭圆。那请问你，这个椭圆是水平的椭圆还是直立型的椭圆？直立型的，因为分母在 y 比较怎样大，所以这是一个椭圆的方程式。好，图形是一个椭圆，那我找到方程是一个椭圆方式，而且你可以判断出来它是一个直立型的一个垂直型或直立型的一个椭圆方程式。这2个题目呢，我们刚刚第8题跟第9这2个题目，其中都谈轨迹，记得是要把我们的未知数 x、y 那个方式呢，把它表示出来。好，那你把它补充一下了哈。